不说我是帅哥的时候，你们也不信。脸什么？我还说我是大帅哥呢，大帅哥，还叫我大帅哥，大帅哥。祭司呢？我刚看祭司不玩的那走，这怎么有个佣兵啊？主要他用了三个血，浪费血大火。撞我来，撞我来，这你都撞就。好家伙，还不错，打两刀。你还想走啊你？傻子。花了吧，开局。我刚当时跟你们聊大帅哥的，没注意。嗯，磕头也没用，磕头也不好使。来，快，爬到了，快！
凤凰怎么可能那么轻易的被你盖呢？年轻。袁绍在干嘛？给他的宝剑。